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很多人认为咳嗽就是一种病，虽然很多疾病都会伴有咳嗽，比如感冒、流感、支气管炎、肺炎等等，但咳嗽其实本身来讲，它只是一种症状。咳嗽是一种重要的呼吸防御机制，确切的讲是一种空气迅速的从肺部排出，以清除呼吸道中过量的分泌物、液体或异物的反射动作。当有异物侵入我们的器官、支气管黏膜时，如不小心吸入了毛发、花粉、灰尘等，呼吸道黏膜上的监控器传入了神经末梢，会很快的识别出来，并向身体发出咳嗽的指令。咳嗽是排出侵入人体的异物，以避免对人体产生更大的危害的过程。所以说，咳嗽是人体的自我保护机制。从理论上去讲，只是见到咳嗽，不应立刻的采取止咳的方式，比如说吃止咳药。你想一想，如果要立刻的止咳，身体内的分泌物不带有病菌的痰就没法及时的从肺部排出体外，只会在体内加剧的感染。这是在花粉季节，我们呼吸到不干净的空气，比如灰尘、煤灰等等，身体会立刻的开启保护机制，用咳嗽的方式把异物排出。你说这个时候能止咳吗？所以止咳的时机很重要，建议大家在专业的医生指导下来用药。比如临床中我们见到一种病，食道逆流症，这种患者往往会容易发生咳嗽的现象。当胃酸反流到咽喉或者是进入气管时，可能就会出现反复的咳嗽。治疗的时候根本不需要止咳，只要治疗胃食道逆流症就可以了。所以咳嗽的时候，我们首先要找到病因，再来进行针对性的治疗，而不是盲目的吃止咳药。二，为什么听到止咳的偏方和妙招用在自己身上没有效果？其实真正的原因是你没有分清你的咳嗽是由内在的疾病导致的，还是由外感因素所导致的咳嗽。而且外感因素也要分风寒或者是风热。如果是内在其他疾病导致的咳嗽，治疗其他的疾病，咳嗽的症状自然就消除了。而由外感因素所导致的咳嗽也分风寒或者是风热咳嗽，只有对症治疗效果才好。在临床的观察中看来，80%到90%都是由感受风寒所导致的咳嗽。俗话说就是肺部受凉了，这个时候只要用一些温肺作用的药，效果就很好。比如有个名方叫甘草干姜汤，就是用来温肺散寒的。不过建议大家在医生的指导下用药，这样对用量的把握才能够准确。还有很多朋友都听说过川贝蒸梨能够止咳化痰，一有咳嗽就用上。其实川贝是寒性的，如果本来咳嗽就是由受寒引起的，再加上寒凉的梨以及川贝，不但对风寒引起的咳嗽没有效果，而且还可能会使病情更加的严重。这个时候我们应该用花椒来炖梨。花椒是性热的，正好是用来散寒，而川贝炖梨就适合用于风热咳嗽。我们如何的简单区分风热咳嗽还是风寒咳嗽？但风热咳嗽的痰是黄痰或者是黄绿痰，鼻涕黄稠，舌苔黄，舌头发红。而风寒感冒的痰是白痰，鼻涕清晰，舌苔白。大家记住了，风热感冒我们就用川贝蒸梨，风寒感冒我们就用花椒炖梨。3，今天给大家分享2个非常好用的穴位，可以迅速的缓解咳嗽的症状，不管是风热还是风寒，或者是其他疾病造成的都管用。这2个穴位都是肺经上的穴位，因为我们都知道咳嗽和肺脏的关系直接相关。首先第一个就是鱼际穴，打开手掌，在我们手上拇指的位置，在手外侧第一掌骨要侧中点赤白右际处，找到穴位后，我们用拇指或者是食指的第一关节进行按压，按上去会有酸痛的感觉，这就对了。每次按压3分钟左右。此穴位是肺经上的营穴，
它有清热利咽、平喘止咳的作用，也可以对肺经上的精气有很好的调理的功效。小孩夜里咳嗽厉害，也可以按鱼际穴，能够快速的止咳，对感冒发热引起的咳嗽有很好的效果。在我们拇指的同一条线上，还有少商穴、太渊穴、列缺穴，我们也可以顺着这几个穴位按揉一下，效果会更佳。第二个肺经上非常重要的穴位就是尺泽穴，不管是咳嗽、气喘、喉咙干痒，按揉这个穴位都可以有缓解的作用。尺泽穴是肺经上的合穴，可以清肺热、养肺经、滋肺阴、调理肠腑的作用。先把手轻轻的抬起，在我们手肘的肘横纹这个中间的地方，能摸到一条大筋，这条大筋的桡侧凹陷处是我们的尺泽穴。这样我们用拇指来进行按压，每次按压3分钟左右。我们用刮痧板来刮，效果也是很好的。尺泽穴和我们刚才提到的鱼际穴、少商穴和太渊穴都是在肺经上的穴位。咳嗽的时候，我们都可以对着这一条肺经的穴位按揉一下。在这里还要提醒大家，中医认为疾病重在预防。有很多朋友说自己出门穿的衣服还挺多，怎么还是很容易感受风寒呢？那是因为最容易受风的地方你没有把它保护起来。我们头后部发际处有风池、风府穴，这些穴位都是以风字来命名的，风邪就是由这里侵入人体的。特别是对于体质虚弱或者是运动后出汗的时候，我们更要保护好这些部位。我们可以用围巾或者是穿高领的衣服把它保护起来。那么我们在感冒头疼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通过按揉这些穴位，比如风池、风府穴来缓解症状，同时还有祛风散寒的作用。现在我们都知道，咳嗽其实是人体一个自我保护性的动作，是可以将呼吸道内的异物或者是分泌物排出体外，以达到清洁和保护呼吸道的目的。所以不是一咳嗽马上就想到吃止咳药的，以免药物覆盖了难以发现的疾病。所以出现咳嗽，我们应该先去查明咳嗽的原因，然后再对应治疗，消除隐患。若是盲目的服用止咳药，可能会造成更严重的问题出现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内容对您有所帮助的话，就请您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每个留言和点赞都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也非常欢迎您到评论区分享您的生活经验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